大家好，又到了 Brenda 的学习时间。今天我们来做卡通苹果，然后呢，当然就是一般的这个苹果的做法也会在这个教程里提出啊。然后呢，因为我发现大家特别喜欢做苹果，我也不明白为什么。对于初学者来说，苹果也许是大家最好学习 Brenda 的方法啊。这是我刚渲染出来的，就是用 EV 来渲染就好了。这是我这就是这个文件。为了对比一般的苹果和卡通苹果，所以我做了2个啊。然后呢，我们先开始，时间关系，先打开一个，这是 Blender 4.3进入 Generate，X 键把立方体删掉。在这里，我先教大家如何做苹果啊，非常简单，Mesh，然后 UV Sapphire，UV Sapphire，然后呢，点击这个，你就能看到这里是不是都有一些网状格了，对吧？然后我们打开编辑模式，选点模式，把这个关掉啊，这样的话我们就能找到这个点。然后呢，我们点击上下移动工具，点击这一个点，我们只选这一个点，然后把这个工具给打开。如果你不打开这个工具，当你上下移的时候，它是这样的。而我们呢，要让它等，就是这个移动影响到旁边，所以呢，一定要打开这个工具，然后鼠标在这儿，数字1键，那它就是从侧边轴向就这样看，然后呢，我们把它给往下拉 ，OK， 往下拉，让它有一点凹下去的样子啊，再拉 ，OK， 尽量让这里是保持比较圆比较圆的样子。那如果你觉得这里我不够圆，那你一会儿我再教大家如何来修啊。然后呢，我们还有它苹果中间那个定那个是不是国语叫定？然后呢，我们选线模式 ，Alt 的 L 键，鼠标左键 ，OK， 就把这一圈给选了，然后用伸缩工具沿着鼠标左键，沿着这个白圈往内推。好，往内推 ，OK， 定有多大你就往内推有多大，跟着数字1键看，跟着选 Extrude 向上移动工具。这里这一框呢就可以沿着你需要我们可以先往上走 ，OK， 这个定就出来了，再斜的 ，OK， 再斜的这个定呢就这样做出来的。当然，如果你还想让这个定没那么规则的话，我可以再次打开这个 X 光工具，选这个移动工具，然后鼠标左键在右面这里取消所有点选滚轮可以放大，就是滚，鼠标中轴滚轮可以放大看。然后我们在这框选一点点，稍微往上一点点。在这个时候呢，你就不用打开它了，因为我们只需要它稍微有一点点变形，往上再往右一点点变形的一个不规则的苹果的定 ，OK， 好，现在做成这个样子就差不多了。然后我们把这个 X 光工具都关掉，在外面物体模式下，刚才一直在编辑模式，我们换到物体模式下，这里呢有点不大圆滑，鼠标右键 Shape Move， 那它这个苹果就圆滑了。OK， 好，这个苹果圆滑了。然后我们先说这个材质是在 Google 搜索 Apple 苹果的意思 ，Texture 纹理 ，HD 是高清的意思。找到这个苹果的纹理，我转的是这个，它叫 Close Up 什么如果你想找这个的话，你可以搜索这下面的关键字把它鼠标选了以后，鼠标右键下载 Save Image As， 这样的话呢，就会在你的下载文件夹有一个这样的材质我们回到下载文件夹，就有一个这样的材质 ，OK， 你就把它鼠标右键 Save Image As， 然后呢起个名字叫OK APPLE TEXTURE Texture .jpg OK， 那这个材质呢就在这了Apple Texture .jpg。 那我们现在呢就可以做它的材质了。同样的，大家要选中是 EV 算了我们进入 Shading， 我们要进入Shading
因为我刚刚才开这个 4.3 啊，它的运行还是有点慢，我们稍微等一等它。好了啊，在这里以后呢，我们先把它放到摄像头中间吧啊，先把它放到摄像头中间啊。好，回到 Layout， 我们点击摄像头 ，N 键出侧面来，勾选点击 View， 勾选 Camera to View， 这里呢放一个斜斜的，然后呢先把它移到左边。OK， 然后鼠标滚轮让这个苹果稍微放大一点啊，到时候好看嘛，对吧？然后点击 Camera 摄像头，这里再点击 Camera， 让它左右移一下，上下移一下，上下移是虚 Y， 左右移是虚 X。一会儿我们这两个苹果就会在这个正中间的位置啊，这样容易看。好，勾选关掉。然后呢，现在我们先把这个虚加低多一个。然后呢，2个苹果了，对吧？而这第一个苹果呢，我们先给它一个新的材质，点击摄像头，在这用 shading 啊，你可以用在这里世界背景，把它的背景给调亮一点点来看。OK， 好，跟着在这里呢，我们可以把刚才我们下载的这个图拉进来。OK， 然后点到这 Base Color。那这个苹果呢，就这样，第一个苹果就做出来了啊。好，我们现在呢，这个第一个苹果做出来了，我们先双击 Sapphire 改名叫 Apple Apple，OK。然后呢，到第二个苹果，我们点击，然后这是menu 这个主菜单这里，它的名字叫 Sapphire 001，因为它是复制第一个的，所以我们在这双击改成 CARTOON APPLE Cartoon Apple。OK， 然后给它一个新的材质。同样的，我们 Principal BSDF X 键删掉啊。如果有我忘了说，如果有些人不懂得这些材质节点的话，大家在 哔哩哔哩找玉姐开带你学 Blender， 点击我的头像，进入主页，点选合集和列表69，这里一共有5页的合集和列表，然后呢都是文件夹啊。第1到第2页前半部分的合集文件夹是基础教程文件夹，已经包括了 Blender 以及虚幻引擎5的侯庙蓝图以及正式教程，也有虚幻5同一家母公司出来的 3D 软件 Twinmotion 新版旧版，也有给 3D 人物设计制造衣服的 Marvelous Designer 的教程啊，也有综合这些教程参加 3D 比赛的综合的技术汇总，也有利用现在出来的人工智能网站来建立我们需要的 3D 人物、动物等等东西啊，等等。然后呢，从第2页开始一直到第5页，就是以第2页后半段啊，到第5页就是以 Blender 为主的各个分类的教程，像几何节点啊、粒子和爆炸啊、初学者练手啊、推荐网站、免费插件等等的教程都在这里。OK， 然后呢，大家可以。如果想找这样的话呢，这些教程你就看着这些来找，像这个呢，应该就是找一个叫做水果教程啊，食物类教程啊，水果教程啊，我会放在水果教程这里 ，OK。然后呢，大家可以找到水果教程，当然也有，如果想找到刚才说是那个节点啊。在第1到第2页前半部分不是说合集文件夹吗？大家找最基础系列教程2，这里就有6堂课是给材质节点的啊，最重要的材质节点。OK， 就是这些啊。好，我们现在呢开始做这一个苹果，可以看见我之前做这个苹果呢，我们先进入 shading 是怎么做的啊？先我们在这里加一个 diffuse BSDF， 这些节点就是刚才说的材质节点。我们Shift加 A 加一个 diffuse DISS DIFF diffuse BSDF， 然后呢Shift加 A 加一个 shade to HHAD shade to RGB。注意啊，如果你用 Cycles 是没有这个节点的啊，只有你用那个EV 来渲染才会有 OK。 好了，然后呢我们把这个连上 Surface， 连上 Surface 以后呢，我们要加它的水果的阴影部分，所以我们需加 A
好 Shift 加 A， 我们加一个 Color Run，Color Run 可以导入多种颜色。这个一会儿这个要用，所以我们既然错了，先放在上面啊。然后呢 Shift 加 A 加 Color Ramp，Color Ramp，OK。好 ，Color Run 呢，然后这里呢我们要 Constant 这个颜色，然后呢把它移到这里，是不是苹果就变有这个了，有这个阴影了，对吧？然后呢我们把这个点击一下，把下面这里给它一个灰色而已。OK， 给点灰色，好，好吧。然后呢，大家可以看见这里这个效果就这样出来了，对吧？好，跟着呢，我们到上面这部分，上面这部分呢，我们要把材质给放进去，把它材质放进去。所以呢，这里为了用最好的材质，我们可以打开，在下载文件夹，把这个文件，苹果这个文件的材质文件，放到这儿啊。然后呢，也可以把它给拉到这儿来。然后我们要对比着它的颜色来看嘛，对吧？放到这儿，然后呢，把这个 color 粘上这里的 A 值，然后呢，这个呢粘上它的 B 值，然后这里呢我们选 multiply 是乘以的意思 ，OK， 就是两种颜色，把它给互乘，然后呢 factor 选1，然后再选，粘错了，粘到 Surface 这个位置，那它呢就合并了这个苹果的样子。但是呢，因为我们要的是一个卡通的苹果，对吧？所以呢，你可以看见我们在这里呢，其实是加了一个 Color Ramp 的，对吧？而下面这里我们都没有变，就是这里要加个 Color Ramp。你可以把下面这个 OK，Shift 加 D 移到上面来。移到上面来，你可以看这个白色、黑色这个部分就是苹果的这些纹路，你可以适当的进行修改 ，OK， 比较真实一点，对吧？然后呢，这里呢我们选橙色，选橙色，这里呢我们选大红色，稍微黑一点，大红色 ，OK。那这苹果这个就出来了，对吧？好，然后呢，我们现在这里出来以后，你还可以再适当的调一下因为一会儿呢，我们还要搞点黄色的，对吧？我们先让它的这个边先做出来。这个边呢，我们进到材质这里，它现在已经有了第一个材质，是吧？我们给它双击一下它的名字 ，CARTOON APPLE Cartoon Apple。OK， 然后呢，我们加一个材质，给它一个 CARTOON APPLE Apple Line Art。OK， 好，然后呢，在这的时候，它是第二个材质，就是做它这个边线。我们把这个 Principal BSDF X 键删掉 ，Shift 加 A 加一个 Emission 就自发光 Emission，OK， 自发光。然后粘到这个 surface 这里，而这个颜色呢，我们要让它变黑。稍微等一等这样 OK， 那变黑。而我们这里呢，就不要选择了。但事实上，我们主要在外面点一下，它其实还是选了它，只不过我们要做这个边线，对不对？好，边线这里呢，我们在这我们就要给它一个修改器。添加一个 Generate 里面的 Solidify 加厚修改器，而这里呢，我们 Offset 偏移改成1，然后 Normals 呢给它翻转勾选，材质呢这里也给它一个1大家可以看这是发黑了，对吧？然后我们 N 键出侧边栏 ，N 键出侧边栏，这里选 Options， 这里呢我先把这个录屏工具稍微移一下。这里呢，我们可以看见有个 Back Face Culling， 我们要把 Camera 和 Shadow 都给勾选。那这个刚才没的，这个阴影没的这些就刚才全变黑了嘛，都显示出来了N 键进侧边栏，跟着我们再回到它的前面这个材质这里 ，OK，
在这里呢，我们还要给它加多一点点黄色，所以在这添加多一个材质，这个材质呢，我给它稍微变黄一点点 ，OK， 啊，稍微变黄一点点，然后把它移一下，啊，就像我这个啊，这个是这样看，然后你那个呢，这个呢就稍微，哎，我回到摄像头啊，就这样看，然后呢，你再移动它，这个稍微土了一点了，用颜黄一点可能会比较好一点，不要发青啊。啊，要它稍微变黄一点，这个往里面。好，大家可以看见啊，这边那个苹果呢，红色比较多，然后橙黄多一点，这个中间的这个色少一点啊。但是呢，因为大家做的苹果不一定一样的，就是这个里面的网格不一定一样，所以呢，有可能你这里要自己调一下，大概是调成什么样子啊，不一定会跟我这个一模一样的。啊，你往那边的话，这黄色就多一点；往这边的黄色就少一点啊。往右边黄色就少一点，往这边黄色就多一点。OK， 然后呢，这个苹果基本上就这样就做出来了。我们在 Viewport Shading 看啊，就基本上就这样做出来了。然后呢，你就可以 render 一张来看看它。哦，sorry，render 一张看看它的效果。OK， 好吧。然后我的课程就到此结束，谢谢大家观看。大家可以看见我这里基本上啊节点是一模一样的，对吧？然后呢，到这个是我刚出来的 shading， 然后 N 键出侧面来啊，这里也是一样的。OK， 好吧，然后呢，这个课程就到此结束啊，谢谢大家观看，请喜欢这个教程的朋友给我个点赞或者订阅我的频道，在视频右下方点关注，谢谢大家，祝大家愉快一天。还是那句话，好好学习，天天向上，拜拜。